表情，他是不大像。像了吧？别扯了，再扯都飞了。哦，已经飞了，让我扯飞。要听喊麦呀。好的。想想喊个啥啊。胸又不大还在这抖。是啊，胸不大眼睛大不就行吗？你管我大不大你。反正这眼睛可是不小。哎，你这话说的还咋的？胸小唱歌的时候就不能颠一颠，就不能抖了？那你这意思胸小不能穿内衣了呗？那我跟你说一句了，那我说，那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那你还穿什么内裤啊？不爱说你，别老埋汰我。我跟你说，我说你一句话，我埋汰你这伤自尊。唱两首歌，咱们再喊麦吧，好吧？嘚瑟一会儿。飞到那天上人间。欢迎之前来到客直播间所有游客宝宝们。你喜欢失踪的，我也是。我想说，我就是。时间，欢迎所有的小伙伴们在14:48锁定 YY 调频2863来到夏可可直播间。希望大家在今天下午在可可直播间拥有一个美好又和谐的下午，希望大家能够开开心心。我跟你说，我淘了一个特别特别哇塞的眼镜，哎，看着没，还能当耳环呢。以后连耳环都不用戴了，直接戴个这个就行了。哎呦哎呦，缠头发了，哎呀呀。啊？有没有姑娘想买呀？微博给我发私信，我给你发链接。到迷人的彩云之南，亲吻着你那美丽的容颜。我站在无边的宏图高原，就像是一缕在群山之巅。那梦幻般神奇的大自然，孕育着多少美丽的画面。看一片阳光如此的温暖，每一个思念。可可的微博是新浪微博2863。2863夏可可，2863夏可可。你也发的时候别不用什么温馨提示，可可微博直接就是夏可可新浪微博账号，然后冒号是多少就行了。
和七都快分都就快分不明白了，就飞到那北海苍山，飞向那玉龙雪山，飞到那天上人间，看夕阳映红蓝天，依偎在篝火夜晚，带我飞呀，彩云之南，哒啦哒嘟嘟哒啦啦哒哒哒我是要给妹子发链接，你个大老爷们儿，你给我发什么私聊呀？这样的眼镜你这出门你能戴呀？你个大老爷们儿家的。咋还有坠儿？头发散下来的话，头发都到屁股中间了，头发确实是挺长。好了好了，别再闹了。那个可可的新浪微博是2863夏可可啊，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你要是问链接，我就给你复制过去发过去。谢谢这个起名弄得我没招了，谢谢宝宝送的棒棒糖。那万般般神奇的大自然。孕育着多少美丽的画面，看一片阳光如此的温暖，每一个思念湛蓝的春天，我看见你的脸碧云蓝天，我放眼多遥远，晴空无边，所有的一切尽在天地之间，春光灿烂，想要飞到那北海苍山，飞向那玉龙雪山，飞笑脸带我飞进那个云天，我想要飞到那北海苍山，飞向那玉龙雪山，飞到那天上人间，看夕阳映红蓝天，依偎在篝火夜晚，带我飞呀，彩云之南。有一个叫哈喽的说大腿好白，你咋的看着我大腿了？明明就是黑的，你说好白。这个是骗人。想要飞过那洱海苍山，飞下那玉龙雪山，飞到那天上人间，看夕阳映红蓝天，你纯真的笑脸带我飞进那个云天，我想要飞夕阳映红蓝天，依偎在篝火夜晚，带我飞呀，彩云之南。谢谢，感谢宝宝，谢谢胖妹郎，谢谢我们家宝贝儿。你们有毛病，一个劲的搁这看视频的加你加你加你的。